第一时间观时事解局势。大家好，我是远山，很高兴又跟大家见面了。今天要谈的第一个话题啊，是中俄富豪跑路和大陆银行涌现挤兑潮。好，咱们先来看时事新闻。随着全球大部分地区摆脱疫情，全球高净值个人和私人财富的转移开始激增。相比英国、美国等传统上吸引富有投资者的国家，中东、东亚以及澳洲等地人气飙升。据全球知名的居留权和公民入籍顾问公司 Henley & Partners 发布的最新预测显示，2022年全球富豪落跑最严重的国家是俄罗斯，估计将跑掉 1.5 万人，而中国呢，以1万人居次。而阿联酋、新加坡和以色列这三个国家成了富豪的最新落脚地。可能大家已经猜到了，在这些富豪迁出最多的国家中，俄罗斯排名第一。俄乌战争开打以后，该国富豪为了躲避西方制裁，开始迁往阿联酋和以色列。估计今年跑掉的俄罗斯富豪将达到 1.5 万人，占其富裕人口的 15%， 高居全球之冠，比疫情大流行之前的2019年增加了约9500人。那第二名是谁呢？中国。该公司预计今年中国将有1万名富豪逃离。报告研判，由于北京当局与美国、澳洲等国关系恶化，受到地缘政治影响，造成中国富豪大举出走。尤其是目前正值中国经济放缓，下行压力加大，富豪的出走那就比过去对经济更具有破坏性。那么哪些国家成了富豪们大迁移的赢家呢？据报道，阿联酋的人气飙升，已经成为全球富豪的首选。预计2022年全球富豪净流入将达到4000人，比2019年的1300人增长了足足的 200%， 创下新高纪录。富豪们最喜爱的是杜拜和阿布达比。另外，新加坡和以色列也备受全球富豪的青睐。报告认为，过去两年似乎是由于北京当局对香港的镇压，新加坡预计2022年增加约2800名百万富翁报到，比疫情前的2019年的1500人增加了 87%。 以色列也是不遑多让，预计今年富豪净流入将达到2500人，比2019年增加了 79%。 这不，能跑的都跑了，跑不掉的就在国内被割韭菜吧。最近网络热议的另一个现象啊，就是中国国内现在面临一波银行挤兑潮。比如在中国经济最发达的上海，就有多家银行最近出现民众排队领钱的现象。一群老人家去领养老金，却被银行以防疫为由控制人数，很多老人家被逼迫在凌晨两点就去排队领取号码牌，即使这样也没有保证一定能领到钱。有的人去晚了点，凌晨五点去，结果连号码牌都拿不到，纷纷抱怨这也太不像样了。不仅如此，河南从4月中旬起就爆发了多家村镇银行通过假系统非法吸金300多亿人民币，银行紧急冻结全部存款，让存户不能提现，导致储户上街抗议。涉及的五家银行包括河南许昌农商行旗下的禹州新民生村镇银行、浙城黄淮村镇银行、上蔡惠民村镇银行、开封新东方村镇银行以及安徽的固镇新淮河村镇银行。面对存户血汗钱拿不回来，地方政府是冷眼旁观，还动用防疫手段维稳，擅自把存户健康码改成红色，不过呢，却遭到抓包，引发冲突，民怨沸腾。于是啊，人民日报等官媒赶紧出来帮忙解释，将这起银行暴雷事件全部归咎给河南新财富集团。该集团背后失控人指向一位叫吕毅的商人，据报目前已经逃往美国。我想这位叫吕毅的仁兄应该就是我们刚才所报的中俄富豪落逃的其中一位了。人民日报还强调，从2011年起，吕毅为首的犯罪集团就已经涉嫌利用村镇银行吸金，但中国网友开枪，官媒及银保监会直言吕嫌犯罪期间长达十几年，那为什么到现在才查处呢？这是监管部门与银行有问题啊。有的网友说，大家还相信我国的银行吗？甚至有人更是无奈地说，辛辛苦苦几十年，一夜回到解放前。河南村镇银行难产的后果是，
直接引爆中国民众的恐慌。无独有偶，辽宁丹东银行近日也爆发了挤兑事件。财经视频账号冷眼财经在推特抛出影片，显示民众在丹东银行的门口等候提款，长长的人龙看不到尽头。好，针对上述消息，我想说两点。第一点，官商勾结。许昌农商银行遭爆料是由国有的许昌市投资集团有限公司实际控制的，而且通过公开的资料仍然可以找到许昌农商银行和河南新财富集团之间千丝万缕的关系，所以作为实际控制人的许昌农商银行不可能毫不知情，这么大的事岂能置身事外？况且新财富的老板吕毅卷款跑路，一点不惊动这么多政府背景的金融机构，那绝对是不可能的。我怀疑啊，是不是吕毅跟中共官员事先谈好条件了，分完赃了才逃走的？反正受害的只是韭菜，中共吃肉他喝汤，就算当个替罪羊，那又何乐而不为呢？第二点，骨牌效应。中共的经济目前是内忧外患，千疮百孔，习近平的极端清零政策更是像压倒中国经济这批貌似高大的骆驼的最后一根稻草。诚如中共前财政部长、全国政协外事委员会主任楼继伟近日在一场财经峰会上直言，不适当的风控措施对中国的经济造成了严重而全面的损害，已经形成了工地悲剧现象，使参与其中的所有人都受害。这位楼继伟啊，是前中共总理朱镕基的爱将，他曾多次炮轰中国政策，引起习近平的不满。比如他就曾公开炮轰中国大肆高调宣传，结果引来了美国人高度警惕的所谓中国制造2025计划，说中国制造2025浪费了纳税人的钱，说的天花乱坠，但实际上几乎是一无所成。由此可见啊，这种银行挤兑的事情呢，很可能只是第一步，恐怕会引起很多的连锁的骨牌效应。更可怕的是，当有一天全国老百姓都领不到钱的时候，大家想想看，人民都活不下去了，会不会集结起来反抗政府呢？倒是就算习近平二十大后坐稳了位子，当面对韭菜们的反扑，习难道全部都杀了吗？另外，这会不会刺激已经成功收割了一波波韭菜的那些作为既得利益者的富豪们的进一步的大规模的出逃呢？值得我们继续看下去。好，刚才讲的是第一个话题，接下来要谈的是中国第三艘航母福建舰17号下水了。和已有的两艘航母相比，尽管当局宣称福建舰具有更先进的电磁弹射能力，但外界认为该舰仍然落后于美国航母。另外，有台湾学者表示，该艘航母命名为福建号，有一种政治上的隐含的意义。我们先来看新闻。据中共官媒17号报道，中共第三艘航空母舰在位于长江口的江南造船厂下水，命名为福建舰，舷号18，属中共自主建造的首艘又是传统动力又采用了最新的电磁弹射技术的航舰，其采用的平直通常飞行甲板并配备三组电磁弹射装置，满载排水量约8万吨。福建舰下水后将按计划开展机舶试验和航行试验。应该说啊，这艘航母最受关注的就是电磁弹射系统。放眼望去，目前全球范围内都只有美国最新型的核动力航母福特号采用电磁弹射器，但这个技术是经过了多次改进后才逐渐达到12小时起飞120架次飞机的状态。所以啊，美点新防务评论直言，福建舰即使下水也需要进行后续建造和测试，至少需要5年的时间才能形成战斗力。如果电磁弹射器等系统在这个阶段出现问题，还可能进一步导致服役周期的进一步延后。据 Epoch Times 报道称，台湾国防安全研究院军事战略暨产业所长苏子云强调，终究飞机放到航舰上，实际弹射才是检验的最后一关。刚下水，飞机还没有放到航舰上，所以这部分呢是最后的关卡，面对实物上的风险。对于该艘航母原先取名为江苏号，后来呢却改名为福建号，苏子云认为这当然有一种政治上的隐含的意义，
暗指清朝的福建水师提督施琅曾经统一台湾。当然，福建省也是习近平的发迹之地，但他分析，福建号航舰并不是针对台湾而来，而是中共从陆权走向海权的一个很重要的工具。中国外长王毅去太平洋岛国奔走，就是要寻找一些海外的军事基地，所以他整个航舰或者是远洋舰队的建立并不是针对台湾的。好，从名称上来看，我觉得的确隐含统一台湾的意思，毕竟这也是中共孜孜念念的一件大事嘛。尤其是习近平若二十大获胜，那么更是会把此事提上议程。有专家认为，福建号主要是为了因应美国，从军事设计和最终目标来看也是没错的。但是我认为呢，如果真的中共攻打台湾，航母也是可以起到封锁和支援的效果的。只不过呢，能不能逃过台湾的航母杀手熊三超音速反舰飞弹呢？那就得实战验证了。好，我做个总结。我在节目中讲到中俄富豪落荒而逃，以及中共银行爆发挤兑潮的新闻，并分析恐发生拖垮经济的骨牌效应。另外，我还提及中共003号航母取名为福建号，遭致隐含统一台湾的看法，并分析该航母能否躲过台湾的反舰飞弹，仍待实战验证。好，今天就说到这儿，欢迎各位订阅、分享和点赞，并在下方留言发表高见。第一时间，时评在先，我们明天再见。